山头台风目前的最新动态啊，整个呢，我们追踪它了一整个早上，现在下午最新的改变呢，就是呢，目前看起来速度真的又来得更慢，而且它的路径还有机会持续在西修。因此，先告诉大家结论：明天呢，它在最接近台湾，或者是时间点放到礼拜三的话，它有机会从现在一个中度台风升格来到强烈台风。因此，换句话说，以现在的路径呢，它从礼拜三呐，有机会从高雄登陆的话，它将会是史上第一个从高雄或者西半部登陆的强烈台风，因此要特别提醒，尤其在南半部的观众朋友啊，在台南、高雄跟屏东呢，在平地啊有机会面临到17级以上的强阵风。那么在山区呢，就是在这个累积雨量，不排除在高雄、屏东呢是有机会达到上千毫米。好，最新一报的这个海上以及陆上台风警报，目前的警戒区呢，已经是来到了高雄以及台东跟恒春半岛。目前它距离鹅銮鼻的南东方只剩下160公里。而过去大家说呢，它整个路径像是一个 V 转，但是我们看看呢，往西偏的这个象限是越来越多。好，以这个角度来看，原本是蛮陡的，现在呢不断的往旁边来偏，因此接下来在接近台湾的时候多了一个 C 字形。那么多了这一段呢，对台湾不利，主要的原因啊，当它从这个中央山脉的西半侧这个时候来登陆的时候，在南部呢以及整个西半部，基本上它没有碰到任何呢这个中央山脉地形的破坏，将是会以它最强的姿态，不排除强烈台风往高雄这么直接撞进来，再加上呢，现在最大风速每秒已经来到45公尺。简单来说啊，这个已经是重度台风最强的一个状态。因此呢，换句话说，如果接下来它在巴士海峡再多逗留这么一久，因为它的时速已经从9公里变成了时速4公里，就比人类走路还要再更慢。而接下来它的季风半径现在已经来到200公里，明天有机会往220甚至250。因此，简单来说呢，对于台湾的影响啊，是比明显昨天的预估以及今天的预估是更加的升级。好，以上是这个台风警报最新的整理，因此我把时间再交给邓威了。观众对于这个台风还想知道什么问题呢？好，我马上帮观众朋友问一个问题，因为刚刚嘉伟哥有提到说，这次这个台风看起来它像是一个大转弯，直扑到高雄，而且嘉伟刚刚有说到有可能会闪过中央山脉，所以这样子的走法对哪一些地区的威胁很大？另外呢，有经过中央山脉跟没有经过中央山脉，它的风雨差距到底又会有多大呢？嘉伟，这实在是个好问题哦，因为地形的话，我们知道对台风呢是非常重要的。过去大家都讲说护国神山嘛，因此呢，其实当时呢这个路径在最一开始，包括在周末以及昨天，一度都认为它有可能从恒春半岛这么登陆呢往东边过去。这个时候，如果大家记得呢，这个所谓的定量降雨图的时候，西半部啊几乎整片都是空白的，因为呢高达3000公尺的这个迎风面呢根本就打不过来，雨呢全部下在北台湾宜花东。但是如果来看看现在这颗大大的眼睛啊，一旦呢越过了这个恒春半岛以西呢，接下来从高雄这个地方撞进来的话，它包含了不只是7级风的暴风半径，以及70公里的10级风暴风半径。这么直接一撞的话，其实对于台南、高雄以及屏东的这些地方完全没有任何地形的阻碍，所以这些地方呢将会是威胁最重大的。好，下一张图表我们再来看看呢。好，目前它的路径到底怎么走？刚刚只看到一颗大大的眼睛在这里，目前各国呢已经陆续在把它的这个路径给收敛了。换句话说，现在最有可能的时间点看到了10月2号的中午左右，大概呢会从高雄这个地方给撞进来。但是因为毕竟撞进来的时候呢，这个台湾我们知道有一个中央山脉，它就会跟地形稍微有一点点的互动。一旦这个时候呢稍微滞留或者这么左右一晃动，最后现在目前预计啊，气象署的路径包括可能在北花莲或者是宜兰这个地方陆续来离开台湾。那这个路径呢，如果它一旦不是走的直线，稍微拉长一点点呢，目前我们大家知道它影响台湾的时间大概落在礼拜2跟礼拜3，目前包括了礼拜4的上半天。但是一旦跟地形稍微的作用，刚刚你提到的这个中央山脉，不排除这整影响台湾可能会包括礼拜2、礼拜3一路到礼拜4。好，这是目前从最新路径得到的结论。接下来我再把时间交还给邓威了。观众还对台风有什么样的疑问呢？当然，我相信观众朋友呢，对于台风最大的问题就是这个台风来了，我们接下来有没有可能有机会放假？尤其明天有没有机会放假？嘉伟。好，台风假当然是要由地方政府自己来决定。不过我们要告诉大家，为什么时常讲说7级风的暴风半径，基本上所谓放假的标准，以风来讲呢，就是呢整天的这个平均风力达到了7级，最强的强阵风达到10级。那么刚刚所提到的放假标
标准呢，是礼拜三，我们特别用这一个风场图让大家来看一下。到时候呢，它的这个台风的中心啊，大概呢是位在台湾的东南部。礼拜三这么一整天呢，7级风的暴风半径可是广达220到250公里，换句话，它的直径呢比台湾还大，已经来到了将近500公里。礼拜三呢，它在7级风的暴风半径，全台湾都符合呢这个放台风假的标准，但是这只是以科学的预测，路径还会变，它的强弱也还要变，最后要由这个县市政府来决定。但是这个时候还有一个关键，也就是大家所关注到的，有没有机会放2天以上呢？好，过去原本首当其冲的应该是在整个东半部，但是随着它路径呢持续的修，礼拜二开始，事实上今天礼拜一晚间呢，为什么这个花莲以及台东就已经提早在礼拜一6点之后停班停课，主要就是风力的预测。目前看起来晚间呢，花莲跟台东是有机会达标的。那么礼拜二有机会吗？原本大家说礼拜三呢，这是影响最剧烈的，全台湾都有机会放台风假。在礼拜二的部分，好来看看过去大家说呢，因为原本的路径大概在整个东半侧，西半部都还是空白的，现在看到了，在台南有机会来到豪雨，那么以及高雄有机会来到大豪雨，因此不排除其实礼拜二呢，在南部，尤其在恒春半岛、屏东以及高雄，就风力来看是不排除有机会让它达到放假标准。因此南部的话，有可能礼拜二的下半天一路放到这么礼拜三，那大家就关注那北部呢？好，北部来看看由于它的速度走的实在太慢了，这下子不只是礼拜二、礼拜三，最近礼拜四它在最后通过台湾的时候呢，迎风面变成了北部，一路从新竹以北到宜兰这些地方呢，在礼拜四的上半天都还有可能是达到7级风半径的这个范围当中，因此也是符合放假标准。但是最高的几率基本上落在礼拜三，还是要交由各地方政府来做最后的决定。好，以上是这一节的台风快报，我们再把时间交还给邓维。这一回的山图儿台风，不止我们台湾要注意，包括了日本跟南韩，他们现在的气象厅以及气象局都已经开始预测，山图儿呢在今天的凌晨已经增强为日本他们所定义的大型强烈台风。而诚如刚刚所说，不只是日本严阵以待，南韩也不敢大意，他们现在政府已经提前呼吁民众要准备防灾。山图儿台风强度持续增强，并在菲律宾北部带来影响，吕宋岛早日大雨，部分地区发生淹水灾情，河川暴涨。国际最新路径预测方面，包括美国、日本和南韩都认为山图儿将会登陆台湾，并从花莲出海，一路加強，再逐渐北上往日韓移動。そして台風18号も見てみますと、こちらはですね、沖縄に木曜日頃近づく可能性。根据日本气象厅预测，山图儿在30号凌晨已增强为日本定义的大型强烈台風，最大風速達45公尺，最大瞬間風速達到60公尺。沖縄周辺ではすでに風が強まって波も高まってきていますが、台風の接近とともに暴風や大しけとなる恐れがありますので。南韓气象厅更预测，这次山图儿台风将带来大量降雨，可能会在10月3号起影响朝鲜半岛。파로 태풍 끄라톤이 수요일쯤에는 북동쪽으로 방향을 틀면서 우리나라에 영향을 줄 것으로 예상이 되고 있습니다. 但预计登陆时间10月3号正好是南韩国定假日开天节，政府火速召开应对会议，准备必要时疏散居民，更警告济州岛、南韩东海岸一带，上周受到集中降雨影响，此次台风过境可能受重创。尤其南韩上次迎接10月台已经是5年前的米塔，但最让南韩人闻之色变的，则是2016年的台风芙蓉。 부산에선 마린시티가 침수되고 울산에선 아파트 주차장이 잠기거나 집이 통째로 떠내려가는 등。 当时台风芙蓉经过济州岛，刮起每秒47公尺强风，随后前往釜山，降下破纪录暴雨，灾情惨重。南韩全力严肃以待之际，中国福建船只也陆续进港避难，船上人员全数撤离上岸。山图儿还没发威，周遭国家不敢大意。三新闻姚浩正报道。